好的，那么上期视频呢，我们主要讲了一下这个10列车的玩法，以及它中间这个搭载 X 蝗虫的按钮的作用啊。不过目前这个 X 蝗虫的卡片还没有发售，所以并不能够听到完整的变声音效。这期视频呢，我们先用自制的这个破解卡片来提前听一下这个变声音效哈。这样子就是哥查德的下个形态啊，白金哥查德的变声音效，然后来听一下必杀。然后听一下这个10列车形态下这2个连组卡片有没有特殊音效。没有特殊音效哈。最后面板拆下来。面板拿掉，来单独听一下连组音效。必杀音效没有什么变化。然后贴上来听一下在点火器上面的音效好了。那么具体玩法呢，还是等蝗虫 X 的这个扩充玩具发售之后，我们再来具体测评。那么喜欢的话呢，不要忘记3连加关注。我是 Gas， 我们下一期再见。